Bartender 是一款可以管理顶部菜单栏图标的一款工具 App。那么很多应用呢，它都会常驻顶部菜单栏一个图标，方便我们使用。那么如果这样的图标太多了，会影响这个一些窗口功能菜单的显示。那么我们使用 Bartender 呢，就可以把一些图标隐藏起来。我使用 Bartender 之后，可以只显示我想要显示的几个图标，然后其他的图标我可以通过点这个省略号来显示。那么它还有一个设置界面，那你只要把图标拖拽到上方的这个菜单栏，那么你就可以设置哪些图标进行显示了，非常简单。 OK， 下面这款 Better Touch 2 这款工具也是功能非常强大的，它可以定制你的触控板、鼠标以及键盘快捷键，还有你的 Touch Bar。 那么可以通过它的这个设置界面，我们看到可以支持这些设备的一个定制。那么这个定制呢，你可以从网上下载一些别人配置好的预设文件，可以导入进来，就可以使用现成的配置了。那比如说对于触控板来说呢，比如说我这有一个配置，可以3指轻点就可以让当前窗口进入全屏。那么我3指轻点之后，那么它就直接进入了全屏状态。再举一个例子，你可以通过设置某一个快捷键，比如说这里设置这个 Shift 键，然后你按住 Shift 键的时候移动鼠标或者触控板，那么你就可以直接实现窗口移动了。再比如说可以通过快捷键加上鼠标触控板的这个指针移动，可以调整窗口大小。比如说这个 FN 键我摁下去之后，设置好之后，我摁下 FN 键，然后移动鼠标，那么就可以调整窗口的大小了。那么对于使用 MacBook Pro 有这个 Touch Bar 的用户来说呢，那你可以从网上下载到一些比较好的现成的预设文件，比如说这一款，然后它里边配置好了针对 Touch Bar 的各种配置。那么你导入这个配置文件之后，你就可以在你的这个 Touch Bar 上使用各种的快捷功能了。CleanShot X 是一款很好用的截图、截屏、录屏的工具。那么你可以通过它截取屏幕的任何一个区域，截取整个屏幕，然后截取某一个窗口，而且你可以滚动的截屏。比如说你截取浏览器中的内容，那么你可以使用它来进行滚动截一个长图。那使用这款软件截取屏幕之后呢，它还提供一个编辑器，你可以选择进行编辑。那么它的录屏功能也非常强大，可以录制整个屏幕或者屏幕的某一部分。你可以在录制的时候加上麦克风的声音或者系统本身的声音。然后录屏之后，你可以直接给它存成 GIF 格式。那么这款 Past 呢，是一款剪贴板管理工具，你通过它可以管理你在 Mac 上的过往的剪贴板里的内容。那么它还有 iOS 端，那如果你 iOS 端也安装了，那你可以在 Mac 端和 iOS 端配合使用。比如说你可以把 Mac 上的copy 的图片直接在 iOS 端粘贴过去。那么它的界面非常的简洁明快，是以这种卡片图片的形式呈现。那你还可以在这里呢，把过往的这些个卡片里的剪贴板的历史呢，可以进行分类，进行拖拽，你可以自己建立这个分类的贴壁。那么 Archiver 呢，是一款压缩解压缩工具，它的用法很简单，你只要打开之后有一个窗口，然后你把任何要压缩的东西文件夹放到这里，然后呢，它就会给你进行压缩。那么它支持 Zip、7zip、RAR 等等这些主流的压缩格式，你可以调整这个压缩的比率是中等还是最高，并且还可以对压缩包进行加密码的处理。OK。那么 Donny 呢，是一款下载工具，它不仅像迅雷那样能够让你下载网上的各种软件资源，那么它还有一个重要的功能呢，就是可以下载网上的视频，比如说网站上的视频，比如说我的这个视频呢，你只要把这个地址直接贴进来，然后它就可以开始下载了。如果你这个视频带有字幕呢，它会把这个字幕也给下载下来。那么它支持主流的这些视频网站。那 Permute 呢，是一个 Mac 里边的视频格式转换工具。那你可以把要转换格式的这个视频呢拖拽到这里，然后呢上边有可以转换格式的这个选项，
那其实这里比较有用的一个功能就是你可以把你的这个视频里边的音频提取出来，比如说我把这个视频文件转换成 MP3， 那你最后就可以得到一个只有音频的 MP3 文件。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这样的视频，别忘了点赞、订阅、转发。B 站的朋友欢迎3连。这里是鹏 TV， 一个关注数码软件的频道。我们下个视频见。